虫虫危机，床虱蔓延美国。本来已经罕见的吸血害虫床虱，最近重返美国。床虱最早是从纽约抢滩，但最近已扩散到全美国，就算是高档场所也无法幸免，连大都会歌剧院也沦陷。华尔街日报面临虫虫危机，赶快展开灭虫行动。五星级的华尔道夫饭店贵客竟然也与虫共眠。有专家说需要使用毒性强烈的杀虫剂来控制床虱，呼吁环保局批准用氨单杀虫剂。床虱会跟着旅客啪啪走，蔓延的速度将越来越快。床虱一旦滋生就很难用一般方法驱除，但他们有一个罩门，如果屋主肯掏腰包购买高温驱虫服务，华氏130度的高温就可杀死床虱。到底床虱为何再次在美国蔓延？用什么方法才最有效驱虫？虫虫危机在美国已成为最夯的话题。想成为我们的动画人物吗？相关资讯请上脸书 Get Animated, Find Out More on Facebook。